5、6、7、8，甩头洗脸2次，抱甩头蹲蹲，左右脚转身，压胸2次，滑头丢掉，蹲右左站右左，蹲右左，卡住头后绕，你想怎么样？猛跌走2步，甩鞭子加胸口，挨着咽后的肩膀，从胸口摸到大腿，抱头绕屁股，丢蹲右左站右左，蹲右左，卡住头后绕，点肩膀，把头咚咚蹲丢飞完成。记得追踪我呀！